Hello， 小朋友们，我是故事大王皮皮，欢迎回到《山海经》的世界。小皮皮，准备好了吗？今天呢，你的任务是找2只长得很特别的鸟儿让我看一看，在哪一页呢？在这儿。我看看，它们的名字叫毕方和比翼鸟。问题是，毕方有几只脚，比翼鸟有几只眼睛？这多容易啊！我现在就能回答你。它们既然都是鸟，肯定是2只脚、2只眼睛了。错，嘿嘿，要是这么简单，我还需要考你吗？算了，我还是给你一点提示吧。这毕方呢，住在张峨山，比翼鸟呢，住在崇吾山。好啦，剩下的就你自己努力吧。再见。张峨山怎么这么远啊？我得走到什么时候呀？咦，那不是皇帝吗？哇，好气派啊！竟然是蛟龙在给他拉车呢。皇帝旁边站着一只好奇怪的鸟，白色的嘴巴，青色的身子，上面还有红斑点，可它只有1只脚，不知道是什么怪物。停一下！仁慈的天帝呀，求你赐给我们火种吧。这位大爷，您这是在干什么？我们在请求天帝赐给我们火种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吃烤熟的食物，冬天也不会冷得瑟瑟发抖了。可是天帝一直不肯答应我们。毕方，这件事就交由你去办吧。原来毕方没待在张峨山，而是跟皇帝一起出行。这都被我遇见了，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工夫。这位大人是？他是火神毕方，平时哪里出现怪火，他就会去吃掉，所以毕方对火是最熟悉的了。那就有劳毕方大人了。咦，天帝正在睡觉呢。这小气的天帝，都求了他那么多次，还是不肯把火借给人类。不知道毕方要怎么拿到火种呢？只见毕方蹑手蹑脚地走到天帝身旁，他盗走了天帝的火石，把它送给人类，从此人类就可以用上火啦。谢谢毕方大人，乡亲们，我们有火了。毕方真是太了不起了，我总算是见识到了他的厉害。那接下来我就要去找比翼鸟喽。这比翼鸟，小图说是在崇吾山。走了这么久，该到了吧？是谁拿石头扔我？原来是猴子呀！不过这猴子长得有点不一样，它手臂上有斑纹，尾巴像豹子，还老是摸自己的头，又喜欢拿石头砸人。
这是……哦，这是崇吾山上的猴子举父。哎，我到崇吾山了。咦，这对鸟长得真是奇怪，各自只有一只脚、一只眼睛和一片翅膀，两只要连在一起才能飞翔。这是什么鸟儿啊？你们知道吗？这对鸟儿可有来历了，它们是这2座坟的主人的化身呐。啊，这是怎么回事儿？哎，说来话长啊。这2人本来是一对恩爱夫妻，但妻子却被一个好色的国王抢走了。可夫妻俩不愿意分开，就决定双双自尽，只希望死了之后可以永远在一起。可这坏国王偏不让他俩合葬，故意把2座坟分开，让他们只能看到对方，却无法团聚。可是不久之后呀，这2座坟的背后竟然都长出了大树，2棵树的叶子连成一座桥，底下的树根也连在了一起呢。后来夫妻俩的灵魂就化作了这对比翼鸟，终于可以日夜相守在一起了。哦，原来他们就是比翼鸟呀！哇，没想到他们的背后还有一个这么感人的故事，难怪人们会把比翼鸟当作爱情的象征呢。小图，我现在知道问题的答案啦。好，你说来听听。毕方呢只有一只脚，比翼鸟呢各自只有一只眼睛。瞧你那得意忘形的样子。好吧，看在你回答正确的份上，算你通关了。下一回呢，我让你去找一只非常吉祥的猪和一只很爱笑的猴子。听起来好像很好玩的样子。那小朋友们，我们下期再见了。